好，來鄉親啊，繼續來看這個桃園這個中華和美，還有流浪狗甲人虐。一個國中的男學生騎電動鐵馬要去找親情，結果有3隻這個流浪狗一路一直甲虐，男學生就青驚，失控抓栽落這個排水溝，腳受傷。啊，講和美進前嘛發生過15隻狗共虐共咬的事件，即擺是懷疑迄3隻是老狗抓無到同一陣的流浪狗。南東澳騎電動腳踏車後壁出現野狗，一直甲立甲吠。南東澳是真驚嚇，一直越頭看，兩頭煞控制袂知，搖來害去，結果去弄到特色護欄，直接摔起田邊的大水溝。加在無親，南東澳家己爬起來，毋過骹腿煞嘛着傷。看到遐3隻佇遐，可能驚着啊！啊用撞我來，啊用落雨伊搞底落去，安尼過用衝起安尼啊！啊人有只爬起來啊！規隻牛攏淡嘎嘎安尼啊！位都會刺傷，遮攏刺傷，啊遮嘛攏卡啦吼，卡轉掉啦。這電工，骨無斷啦。意外發生佇咧14中晝11點外，中華和美鎮的田環路，當時國中的南東澳騎電動腳踏車要去找親情，拄到3隻野狗，一路甲入煞行到摔佇水溝。因為進前中華和美捌發生過野狗甲人入的事件，懷疑是有老狗的野狗無抓到。15隻的吼，啊，總共那個抓9隻、10隻去安尼啦吼，啊，剩那個漏網之狗啦，攏佇遮徘徊啦吼，啊送伊攏會知影講佇遮，啊只是講伊攏會共追，但是這幾天攏無聽到伊共加，啊攏共追。彰化縣東部防疫所調查，縣內有9313隻流浪狗，最近就發現狗仔陣會甲車、甲人入，甚至是甲人咬。縣府用1億8千萬發包辦理流浪狗的中度指甲，擬定2028年完工，趕緊安置這流浪狗。Hello， 我是張新文。想要搶先掌握最及時的新聞資訊嗎？趕快訂閱、按讚、開啟小鈴鐺，鎖定華視新聞 YouTube 頻道。